将军区公所今27日举行模范父亲暨钻石婚表扬活动，由各里推荐的12位模范父亲及两对钻石婚伉俪接受表扬。获奖父亲中，以广厦里现年83岁的陈登夫最为年长，钻石婚楷模以西甲里，林卫兵与林陈秀菊夫妻结离68年，婚龄最长。将军区长许伯森代表市长黄伟哲献上祝福，见证幸福时刻。台南市将军区长许伯森表示。今仔是咱将军区吼，区公所这边来办理咱113年的模范父亲暨钻石婚的表扬活动啊。那我们今年表扬的对象哈，总共12里哦，每里我们的里长都有推派一个模范父亲，选出一个模范父亲来接受表扬。另外咱伫咱选结婚的部分吼，有拢总有两对吼，一对是咱西甲里，啊一对是伫咱昆明里，哦拢总两对。哦啊，而且嘛要恭祝咱遮的爸爸拢会当身体健康啦吼，因为每一个爸爸吼，伫对家庭来讲吼，拢是有真大影响吼，很大的贡献。哦，爸爸的爱拢是藏在心内吼，较袂讲出来。不过都是付诸行动来表示的吼，而且嘛，代表黄市长这边来祝福咱所有的爸爸，让父亲节快乐。另外咱选结婚的部分吼，要结离60年吼，其实真的是很不容易，所以足为我们所有年轻人的一个楷模吼。所以特别咱办理这个颁奖典礼吼，咱的宝卷吼，那同享这个荣耀啊，谢谢。今天也访问一位模范父亲西甲里李宝彤，平时热心公益，为里民服务。他表示：“西甲里长戴大川哦，啊，这个推跟小弟吼，当选咱西甲里的模范父亲，啊，感觉内心非常的这个亢奋啦。啊，做一个咱西甲里哦，和咱里长给咱推选，咱的责任比较正当啊。”就着今仔日这个颁奖的活动，哦，非常感谢啊！继续会当来为咱的里民来服务，啊嘛是做一个模范父亲，应该对这个社会更加多付出啊，为咱的为我的家庭也好，为社区也好，增加家己一份的心力啊，来服务社会，哦，这是我的心得啦，吼，感谢。看前面喽，好啊。将军区模范父亲表扬名单：成荣李陈先山、西甲里李宝彤、中甲里李登峰、林宰辽李黄富雄、相部里郑泰山、将军李邱世和、玉山里陈宝吉、广沙里陈登富、长沙里陈石虎、平沙里陈顺志、昆山里王朝能、昆明里朱良荣。将军区钻石婚夫妻表扬名单：西甲里林卫兵、林陈秀菊伉俪及昆山里王德志、王阳修伉俪。昆明里荐举的模范父亲周良荣曾担调解委员，除了日常工作，也积极参与社区服务，对邻里事务相当热心，其子女各有所成，将代表将军区接受市府表扬。以上是大北门新闻网报道。